型的体感游乐设备，除了让游客享受声光娱乐的效果之外，还能有怎么样的新应用跟发展呢？全球体感游乐设备大厂智威，今年首度与海外的营运商合作打造的荷兰新旅游地标 This is Holland 就取得联合国教科文组织授权认证为文化遗产，将荷兰的文化以及历史导入到休闲欢乐的娱乐设备当中，让体感设备更增添了教育的意义。这次 Money DJ TV 也特别前往了荷兰阿姆斯特丹，探访智威在阿姆斯特丹市中心所打造的兼具观光教育文化意义的最新体感游乐设备 This is Holland， 并且专访到了智威的总经理欧阳志宏，请他来跟我们说明智威未来在体感游乐设备的全球布局。首先我们先来介绍 This is Holland 的体感设备的特殊性，也请总经理来跟我们说明 This is Holland 对智威的指标意义。This is Holland 导入智威 iRide 的飞行剧院，整栋建筑树立在阿姆斯特丹火车站正对面运河对岸市区最核心区。相对于城市的古建筑， This is Holland 坐落的区域则为新颖文创气浓厚的新开发区，附近还有阿姆斯特丹艺术大学以及新成立的电影博物馆。而整个游乐设备的设计方式是在进入体感游戏正式体验之前，游客入园会先经过两站，第一站会先以比较有趣轻松的方式介绍荷兰的历史，第二站则以地图的概念来介绍荷兰的四季以及著名的景点，接下来游客则会正式的进入智威的大型体感游乐设备，以翱翔天空的方式感受荷兰的风车、城堡、郁金香还有羊角村的风光。也因为 iRide 可以在短短的十分钟内透过飞行的方式来快速浏览荷兰所有的世界文化遗产，所以特别获得了联合国教科文组织的授权使用。我们也请总经理来跟我们分享能得到此认证的门槛以及特殊性。那我们跟这个联合国科教文组织拿到这样世界文化遗产的这样一个 logo 的授权使用，那代表这不仅仅是一个游乐设备，它其实也是提供一个文化跟旅游展演的一个数位平台。那这样子的一个就是说进展呢，也让我们的设备呢也不走出了主题乐园之外，甚至走到了这样子的一个以旅游或以文化为主要的一个目的的这样的一个场所。那像 This is Holland 这个飞行影院就是全世界第一座达到这样的一个目标的一个飞行影院，现在也成为荷兰阿姆斯特丹地区非常知名的一个参观景点。另外 This is Holland 也是智威海外第一个合营点，在操作上智威是先将设备卖断给予营运商，设备才先入袋，之后智威再投资入股该设备，取得营运上的获利分润。未来公司也计划提高这样子的合作模式的比例，我们也请总经理说明这样营运模式的转变的影响。做游乐设备的研发制造生产这样的一个 business， 但是这个 business 通常都有个缺点，就是往往都一次性的收益而已。那我们在应该是在去年开始就开始去改变我们的一个 model， 就是说不仅仅是卖断，同时我们去参与这个营运据点的经营。那像 This is Holland， 事实上我们设备卖给他之外，我们还去投资他。好，那投资之后未来有几个效应。第一个就是说我们可能就是说可以持续拿到它一个营运上面的一个绩效的一个就是说的收益。那第二个就是说因为我们也有投资的话，未来这整个场所的就是说也许它再把它售出去，我们也可以得到这样的一个就是说投资的报酬。全球主题游乐园市场持续成长，今年欧洲最具指标性的全球主题游乐设备产业展 EAS 也是在荷兰阿姆斯特丹举行，智威也是唯一参展的亚洲体感游乐设备厂商，并且在展期中拿下欧洲地区年度最佳体感游乐设备奖。我们请总经理来分析一下主题游乐园设备的未来趋势以及全球主题乐园产业的发展。那 EAS 呢，它是很重要的展览，原因是因为全世界游乐设备的主要供应商几乎都在欧洲，最先进或是最古老的都是在欧洲，所以 EAS 它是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地位的。
那这几年游乐设备的进展呢，其实也渐渐的从一个纯粹是机械类的设备转到一个以多媒体或是以媒体或是以我们称为体感这样的一个游乐设备为主。那原因是什么呢？最主要就是说，因为新的年轻人世代，他从小就喜欢玩游戏、看电视、电影，然后去沉浸在所谓一个虚拟世界，所以他渐渐的反而对那种纯机械类的慢慢丧失兴趣，然后越来越喜欢去遨游在一个所谓想象空间或虚拟世界。那这时候呢，这种以这种体感啊，以这种媒体为主要的游乐设备。另外一方面的好处是说，他们可以提供全天候的一个使用。像纯机械类的设备，它通常只能在白天使用，因为一到晚上的话，可能会有安全的疑虑，所以都会停止。可是像这种以体感为主的游乐设备，它几乎可以全天候的，就是说进行使用。所以对于游乐园来讲，它可以增进它的营收。所以目前我们也看到，就是说，过去100年来，云霄飞车大概占据了50%市场。可是从前几年开始，多媒体式跟体感式的这种游乐设备开始在渐落头角，而且占据了整个一个新的游乐设备市场。包含迪士尼环球影城，在这几年投资的大型的设备，都是以这种体感为主的游乐设备，而没有投资在一个纯机械类的游乐设备，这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趋势。这次 EAS 展中，智威主打的是公司旗下中阶设备 M-Ride， 相当于目前已经拿下全球最高市占率的高阶体感游乐设备 iRide。M-Ride 可以说是精简版，但中阶市场几乎占了整体飞行剧院80%的商机。我们也请总经理来介绍 M-Ride 以及市场定位。iRide 其实在那个市场上已经拿到一个最高的一个占有率，那 iRide 也是目前飞行院里面最贵的一种设备。那很多客户呢，他想买 iRide 其实买不起，所以我们又开发了新的另外一种飞行员叫 N-Ride。 那 N-Ride 呢，它会比 iRide 的造价更低，它效率会更高，当然它的性能没有 iRide 那么好，可是可以满足大部分的使用客户。所以这部分的市场就让我们开创另外一个市场，就是让原本买不起 iRide 的这些客户也回过头来来跟我们洽谈，就是说买 N-Ride 的一个这样的飞行影院。那这样的飞行影院在今明年应该会有很突破性的成长，像我们已经拿到第一个知名客户的订单了，那也预期在明年在佛罗里达就会开幕，那陆续还有不少这样子的客户订单会陆续进来，所以我们非常期待这套 N-Ride 设备的一个发展。那它的设计理念呢，就是说我们利用过去是用个推进式的方式，我们改成用旋转式的方式，让它一个搭乘效率提高，而且它的机器设备稳定性会更高。第二就是说，我们减少一些原来这个六轴的动作平台，我们把它改造成一个三轴的一个动作平台。它虽然是说少了三个自由度，可是它对于飞行的这样的效果提供还是能达到80-90%左右的一个效能。尤其它在一个飞行的起飞跟下坠的动作，它做的那种效果跟那个效能比原来 iRide 还要好，所以这个变成就是说，对很多客户来讲，他觉得在一个起飞跟一个坠落这样的一个效果的提升，可以弥补其他，就是说其他就是说三个自由度的缺少。那这个其实在整体而言，客户的接受度是非常高的。智威最近几年在全球各地拿下不少体感设备的订单，但依照会计认列的制度，设备订单会依据智威由设计图开始到施工不同的阶段进行营收的认列，通常下半年会是设备导入的入账高峰。以今年来说，上半年智威的设备新开幕的暗场仅有荷兰的 Lysis Holland， 下半年陆续有包括阿布达比、北京、
澳洲、日本以及台湾五个据点会开始营运，动能渴望转强。智威目前在全球营运的体感游乐设备已经超过30套，在监制中的设备则超过40套的水准。公司目标在未来的3到5年内完成100套的设备销售以及布点。随着全球主题乐园产业对视觉体感游乐设备的趋势向上，以及配合提高在全球各地与营运商合资的比例，后市表现值得持续关注。